我觉得这一行真的是太难做了。怎么说？我觉得自媒体最后会扁平化嘛，所以网红也会变成跟一般人一样，所以大家现在的概念会觉得要当网红，我都觉得是错的。我一直觉得网红在2024是会消失的一个职业，重点是看你要赚多少钱。自媒体的本质是工具，所以如果我看到这支影片，你想要当网红的，我可能要泼你冷水了。Hello， 大家好，欢迎大家回到作家 H 下乡。今天非常开心，请到反骨男孩的酷炫。大家好，我是酷炫。然后我们的美丽的吉祥物嘉乐也一起入境。Hello， 大家好。那因为嘉乐以前跟酷炫一起工作，所以我相信他们以前可能有一些美好的工作回忆，或者是不堪的工作体验了。我们都可以趁这个机会来聊一下。那我自己个人对酷炫是有很好的印象，说真话，谢，因为很像我年轻的时候，就是帅帅的这样子。谢。然后你会唱，会跳舞嘛？对吧？会。然后也会有开公司嘛？有。然后也会唱歌嘛？还可以。还会 rap 嘛？对。然后又会赚钱嘛？哎、欸，也没有。女朋友也漂亮嘛？啊，这是。她在旁边。对，因为我知道，因为这件事情跟我年轻的时候做的都差不多，所以我觉得啊，看到你就觉得很熟悉，很像看到自己。对。但我会好奇的是说，因为你跟我私底下也聊过，反骨男孩到了最后，有一些好像在媒体上好像给人家印象不是很好。对，然后你自己为了自己有点困扰。嗯，我想问的是说，当初在创办反骨男孩这个团体的时候，你一开始的初心跟走到现在的规模，你自己回过头来看，你觉得有差别吗？初心会变的，就是一开始已经变了，是变很多啊。初心是什么？因为以前不是用企业家跟商人的思维在看，所以小时候想做什么就做什么。但现在回头看，会觉得年轻的自己很愚蠢，就是因为想的太少。但你那时候年轻的时候想做的什么？就像是我举例，大部分人只觉得我想开一间饮料店，可是变企业家，他会觉得我要做品牌跟连锁加盟，甚至全球化。所以我年轻的时候就太浪漫，觉得说我自己只要能靠这件事情赚钱就够。但到现在当然野心会变大，那你用年轻的那种思维去，不管是管人或做品牌，其实都会遇到很多挑战。那你现在的野心是什么？我知道你工作非常投入，你算是工作狂啊。对，我是，那你超级没日没夜，超级工作。对，我算啊，就是太喜欢工作了。你的工作是真正的工作哦，真的啊，嗯，因为你不是我去酒店跟老板聊天也算是工作的一环了、啊。说得好啊，对啊，我是逼不得已、啊。你现在你自己想要把反骨男孩这个团体，或者是说你自己的公司，你公司不叫反骨男孩吗？对，叫有感觉娱乐跟超直觉娱乐两间。哦，有感觉跟超直觉。对。一间我爸，一间是我的。是哪一间？有感觉是你爸的？有感觉是我爸的，超直觉是我的。哦，那等，那你爸本来也是做这方面吗？他不是啊，因为这个公司名称听起来也是很他不是很网红的感觉。他那就知道双鱼座是真的很靠感觉跟浪漫做事。他在他那个年代，你爸应该是很早就开公司了吧？我爸没有，他是帮助我，所以才弄这间公司，然后挂他的名字，节税就对了。对。但最开始没有这个思维，只是单纯觉得他想要协助，然后不相信外人。那你现在觉得呢？你现在你所谓的企业化的做法，你想要把公司推到什么样的一个地步去？因为像最终网红还是要带货啊，所以像我们在商品设计跟商业模式的末端都没有设计得很精准。那要设计的精准，应该是从人一开始打造就要想到后面适合做什么东西。所以大经纪公司其实完全不做从零到一的培养，他直接看你厉害的直接抓过来，就直接签嘛。但是因为我的强项是在零到一，所以等于是说你要强迫一个艺术家变商人，这是一个很痛苦的过程。你的强项是零到一，这个其实就是做内容的概念。我知道了，但你们一开始做的内容都是你自己下去做吗？还有团员一起，只是我是负责最后做串联跟润饰的人。可是比如说脚本发想什么，那是一起的吗？你们那是很多是即兴的吗？我们其实会变成说各自想 idea 然后丢出来，然后在一起讨论，但最后决定的是我，所以也会出现很多问题，像是很多团员出的 idea 我最后都会打掉，因为我会顾虑很多事情。像什么？就像有些女生希望走有一些质感的路线，可是有些人会想要开一些恶趣味的玩笑，我就会必须要拉一个中间值跟平衡。那我还是必须维持反骨的个性，那又要尊重那些女生，所以长期下来会很拉扯。对哦，我记得初期你们的女生是有比较玉女型的。对。但现在都被淘汰掉了，对不对？没，因为有的人到人生下个阶段会想结婚想稳定啊，这个没办法。这倒是真的啦。那你刚刚讲说你的强项是零到一。我也好奇啊，就是因为像那个嘉乐是你、你说你自己面试他吗？当时好像是吧？哇，是吗？你怎么样看出这个女生的潜力？她因为她是做工作人员，她是做幕后的，对，经纪人嘛那个时候，对，
你是怎么样看人？你在可是像他本来就很会沟通，所以他讲话很有优势啊，而且愿意去主动敲门就会有机会啊。然后再来，因为他外在条件本来就有优势，所以在沟通上做经纪人业务这个职位本来就会很吃香。我会问这个问题的原因在于，我做传统产业比较多嘛，因为我以前卖淫的嘛，卖淫式的，那。因为你在面试人的时候，你就会有一些你知道求职者什么一二三啊，什么你要看他的什么经历啊，什么对他对前公司的批评是什么。那我不知道像说你们这一类网红公司的做经纪或制作，或者是你说直播带货，或包括你现在也做短影音，对，你是怎么样去看这个人的过去的履历或者是他的经验？因为现在都会做一件事情，就是去调查他之前的工作状况。你说直接上网是不是？所以会打电话给同行，所以你看到他之前有其他人的过往经验，就会去问。像我们之前很常面试到在群人那边工作的，然后离开，我就会问说，为什么他才做半年就离开？那就会跟我说这个人可能状况不好，那我就不会用。这就是传播圈嘛。对啊，入职前会稍微确认一下啦。Okay. 对，但当然还是我觉得出作业去看他敏锐度符不符合公司，会最重要。你会像出类似，我知道你最近在找人不是吗？对，每天都在找人，那刚刚你就讲一下，你比如说你出作业会出什么样，让大家知道酷炫怎么样找人。我出作业基本上是他如果是要做企划，我一定就是给他我的人或几个 idea， 然后看他可以想出几个好的想法，因为大家想法前三个都很烂了，所以他如果能想到我想不到的想法才是好企划。你举例是说像比如说帮你做一个类似我会说可能我跟柔柔要拍一个情侣的系列节目，是你帮我想一个节目的名称或大纲，你就给我两句话就好，名称或大纲就可以了，就两句话就可以，就是一个概念的，对，就概念，我只要听概念就知道他有没有想法。那如果讲的概念是所有人都做过的，那我就觉得他没有做过功课。那你现在要找什么样的人？你要在我们这边说哦，什么公开什么都缺，我这样我缺CEO 吗 ？CEO 其实也蛮缺的，我觉得 我觉得是 我可以去，可以，我觉得市场 BD 超缺的，就是像我会很常看到一些商机，那我丢不出人去顾那边，就像很多人没有办法加盟，是因为店里的人没训练好。你这个真的是老板思维，因为老板会想到很多，这可以做，这可以做，对，这可以做，所以会变成有很多专案执行。那他以前身上会家里会卡很多东西，他跟我抱怨过。然后，对，因为老板的想法会很多，然后而且我的那个想法有可能是他执行到一半，一个月、两个月，我突然觉得这其实不适合，对，然后我就突然 cancel 掉。就会很容易会这样，他会觉得他做半天，对，所以这个工作的自我调试能力要很强，是这样说，还不是应该反过来说，所以这应该是说老板的判断能力要很强才对吗？因为你这样，你第一步其实下去，你就会浪费掉你这个同事几个月的时间，所以就会变成说要快很准啊，类似说我看准这个产业，那有一个人就要帮我去做市场调研，跟我分析说这个东西我适不适合做。你们现在有这样的人切入的点是什么？其实没有，但这件事情其实不难。然后到最后调研这件事情是我自己在做，就变成我跟老板接触，然后我要去看哦这产业大概多久可以回本，我投入的钱要多少。我这样听起来，我觉得你蛮缺人的。超缺人啊，因为你想做的事很多，而且我知道你的资源也蛮多的，你可以做到的事情还行了，还行。所以，因为我觉得社会上80%都是执行的人，执行的人就是他没有要给你反馈， yeah. 就是你叫他做什么他就做什么。对，那我等于是还缺领导跟管理能力跟有创意的人，他才会知道你结合什么东西可以变商机。像我举例，像最近我想帮孙生做玛卡，那我找了两三间玛卡厂商，我就都觉得样品跟东西不够好，所以我也缺玛卡的厂商。对对对，怎么讲到这个原物料？对，很多啦，剪辑师、摄影师，你刚刚讲那一点，都缺，我知道你那个找不到啦。你说结合了商机，他有想法的，为什么？因为他如果有那些东西，他就自己当老板了。对，往往都会是这样的，所以这个有问题在。所以这很难啊。对，我问另外一个问题，刚刚讲的是工作人员，那你签艺人呢？你签艺人怎么看？因为你们家艺人其实，我讲一个比较那个一点的话，就是比如说早期我看雷拉出来的时候，我会不太懂为什么你签他、欸。就是。只是像邓紫棋吗？只是因为那个这个点吗？我不太理解。我觉得他人格特色其实蛮鲜明的啦。私底下你们认识的是？对，他很活泼，很大啦啦，然后男生可以满足那种遇到很直接女生的幻想，所以他就是做那个角色。
哦，讲话直接。你看他如果没出事的话，你就想象强强现在的形象其实是蕾拉可以做的，但因为强强又更对，我大概懂你意思。所以其实市场本来就会有需要一个这种疯狂的需求，但是是要可受控的疯狂。像谢和弦，如果他没有暴走的话，他其实也会是一方之霸。那这个就是有点是反骨的本质，就是我不安于世，但是我可以传达正确概念，但不能出事。对，所以很难吗？对，那为什么你要把孙生留在身边呢？哦，因为那個感觉又不太一样，有点像是好兄弟啊，所以割舍不了，有点像孽缘，跟鬼一样差不多。每天晚上会打电话跟我一直讲心事，讲两小时，真的假的？对啊，像女朋友一樣，跟女朋友一样，比女朋友占用我的时间还多。所以柔柔常会抱怨吗？会啊，他说你又要跟你的男朋友聊天了吗？对啊。你跟孙生是好成这样子哦，蛮好的啦，蛮好的，因为你看合作也其实也十几年啦。我当然知道每个人也有他原生家庭的一些状况，所以会产生他的个性上，对对对对对。但是你从来没有想过说，跟他保持一个距离，或者帮他找到更好的经纪人，因为也有可能哪一天你跟他的关系会因为他不小心做了不好的事或怎么样。我当然不是说他一定会做，但我只是说风险看起来好像比较大一点，就也有可能是做了还没出事都有可能，我不知道。现在在打什么预防针？我一定要打预防针、啊、你一定算是太习惯先打预防针了、对，我觉得就是孽缘啦，就是你不会去思考过要有我很常讲，我最近跟前阵子很常讲，我说要不要你就去忙你的，我忙我的。我说因为以后我也想结婚了，我没有办法，没有办法在晚上接你两个小时，帮你擦屁股有的没的。那你就直接帮他找一个外面找一個，没有办法，因为找来的人最后都会受不了。不是，我不是说 in house 的，我就让他去独立。没办法，这也没办法，因为他太像小朋友了，所以他什么东西都需要人家帮忙跟解决。他就是一个大孩子，家乐带过他嘛，对不对？有啊有啊，大男孩，大男孩，他是帅帅的大男孩，对，帅，对，好了，你说帅帅的就对了。今天刚好柔柔又来，我本来以为他今天不会来，因为我想到他来，他要来，我怕他来你就不会讲事，不会啊，可以啊，因为那一天跟你碰到面之后，你就跟我讲说话，你现在改变了、啊。对，但我是不知道你改变之前交了女朋友，你们现在我那天看到你们两周年的影片，对、哦，真的是好不感人哦。对，我个性比较很有趣啊，但是很不感人、啊。我觉得变工作机器以后，大家看到我都会觉得我隔着一个面具。对，不是，可我情绪可能是在内心的。你塞的那些东西，好，很无聊，就是、很公式化。我本来想说，酷炫应该会弄一个什么很屌的企划，真的。哦，我是那个。进化过的双鱼，一开始双鱼超浪漫，再进化过就会变比较平一点。你的意思是说你现在变稳定？理性双鱼座。那我请问一下，你在遇到柔柔之前，你到底是多糟糕？也没有到多糟糕啦，但就是一般渣男。柔柔不要听，来，他听你听过了啊。其实还好啊，故事都知道啊，就是一般爱玩的男生啊。你是说到处约？就是不管说可能当过人家小三，或是曾经劈过腿，在感情这五六年以前，一定都发生过啊。哦、这个你在叠。都别的地方或都公开讲过的，没有刻意，但也没有排斥让大家知道。人家问我就直接说啊，对，男生年轻谁不爱玩？你也爱玩吗？我是有啦。哎、欸，我问一下，你交过多少女朋友？就是官方五到八，官方说法五到八。太保守了吧？你年纪越大，那个人数会越来越少。这什么奇怪？越年轻的时候，数字就喜欢讲很多。你问你自己去问现在那种十七八岁的女生，她都说我交过十几二十个，她觉得讲出来很帅。这种就叫还没长大、未开化的年轻人。嘉乐交过几个？四个，超保守，对不对？你其实数字都参考，你出去跟别人约会，问大家也是，你讲越少，感觉越专情嘛。但我们现在可不可以你给我一个稍微接近真实一点的数字？因为我这个真实的数字就是我都交往过一年以上的一年以下不算的，一年以下全部不算的，一年以上的五到八个。那如果一年以下包含进去，没有再算的，算不出来吧？算不出来，好啊，每个人计算方式不同。好，那你现在跟柔柔文交了两年，这个是你最长的记录吗？没有哎、欸，最长好像有到四年哎、欸。啊，真的、哦？那你那时候也算稳定啊？那个时候稳定，但是我自己不稳定，那时候太爱玩了。所以那段期间有做一些、那段期间就是自己有时候会走马看花，然后工作职场很容易会有诱惑，所以就会跟不同女生出去吃饭，然后就会让那时候女朋友很生气。那个时候比较不懂得感情要互相，现在比较懂。那柔柔是有什么样的优点？
好处、长处，或者是他很善良。OK， 我觉得这个是之前女朋友都很心地很糟，因为年纪很小嘛，然后年纪到一定程度的女生城府会比较深嘛。那他会柔柔多大、啊？他21岁，蛮小，跟我差12岁。这个禽兽啊！没有成年，有成年就好，有成年就好。对啊，我说年纪。像28上下的女生，她会觉得她有比较多选择权，所以你会觉得自己随时容易可以被取代。嗯，那至少跟柔柔相处会安全感多一些，我不用觉得她可能走马看花，或是遇到条件比我更好的人。虽然很容易遇到啦，但她年纪轻的女生相对会对感情更专一，更集中注意力。你这一点我是非常有体验的。嗯，这为什么我们到了30几、40几、50几，我们交往的还是20几？原因就是对，真的是20几岁，他比较不会去想东想西。对，30几岁他就会开始去评估说啊，如果嫁给你啊，你有没有钱？你家有多少钱？然后我要不要侍奉婆婆？要不要？对啊，他会想这些，在意很多。年轻女生就比较容易，对，不会想那么多。当然也不是说，但是。嗯、还有一个啊，因为其实我谈恋爱是很挑的人，我会因为一些很无聊的小事就不能在一起。比如说，像是我跟一个女生约会，然后我发现她手汗很多，什么呢？手汗很多，我就觉得我刚刚没有办法走终身，跟她牵手就会一直滑掉，然后坐车一直牵着，牵着的时候就会觉得哎、欸，手汗很多，然后每次牵完就要擦一下手汗。这个可以动手术，对不对？可以啊，可是我不会要别人去改变这件事情，我就会自己默默的觉得好像不适合，或者是有一个女生她吃素不吃牛，但我觉得跟另一半要一起吃牛排，因为你情人节的时候要庆祝要吃牛排，她不吃牛排，我们只能吃猪排，可是吃猪排少了一点仪式感，什么奇怪的？不够浪漫，不够浪漫，羊排可以吧？牛排我喜欢吃哦，还有因为是你个人喜好，我个人喜好，我很多人都可以讲超久，像我很喜欢吃牛奶玉米片，所以我曾经遇过一个喜欢的女生，约会一阵子，她突然跟我说她有乳糖不耐症，所以我们早上没有办法一起吃玉米片，我觉得这是人生中很大的缺陷，我都跟柔柔讲过啊，她觉得很荒谬。那如果哪一天柔柔也讲出一件，不是她如果突然不能喝，我 OK 可以接受，但一开始可选择的时候，当然希望可以一起吃早餐，然后喝。牛奶很浪漫，我是听不出来这个哪里有浪漫。我觉得应该很多人会跟我一样吧，我在意的点比较怪一些。请问摄影师们有觉得？我觉得是因为你太浪漫了，是吗？就是、浪漫到你想要另一半也跟你一起做这些事情。对，我想要另一半跟我一起做这件事情。对哦，还有像是我是比较偏猫派。所以喜欢的女生如果是超级狗派，我也会觉得不太适合。哦，你好难哦你，因为我是超级狗派。你是超级狗派吗？我真的好难，我没办法跟你在一起了。哦、因为我没有，为什么要在一起？因为我知道我没有时间去顾狗狗跟遛狗狗。所以我会觉得，我如果跟另一半在一起，我没有办法帮他照顾狗。嗯，我会觉得那一定有一堆比我更适合的对象。反骨之前，我记得一开始的成员跟现在留下来的人已经都对都不一样，都不一样，都不一样。那些人一个一个离开，都有个别的原因吗？还是说你觉得这是一个生态？这一定是个生态啊。怎么说？他可以，他的孙生就一直跟在你旁边。可能就跟员工一样啊，他一定是会有离开出去自己闯的一天嘛。就像可是有的经纪人，我比如说签一个艺人，他有可能一签签一辈子、欸。有的会啦、啊，有的会，有的会。当然，你期望能找到这样的对象不容易啊。嗯。对，而且我觉得像是这群人，他们也会遇到解散的问题，所以我的设定本来就是人要来来去去啊，你本来就是我本来就是这样子设定，只是大家不知道，包括艺人，所以可能团体的人有些知道会觉得不能理解，可是我本来就觉得不合就散没关系，因为公司是我的，因为像有些团体公司，他们是很多人一起做公司，那决定方向就会很麻烦哦。我们公司，你这公司是独资，我们是独资啊，啊，我的创作灵魂是在我的人身上嘛，没错，所以。我只是哦，我知道每一个团员其实都只是我的精神转换，所以他们在表演我想要他们表演的样子。那个叫什么分身灵、哦、差不多概念。所以孙生有时候是表演出我想要我却做不到的样子，所以我找来的人其实都是我某一种意识的分散体。你这感觉有点像那个星爷、啊欸、一样概念，一样概念，对对一样概念。他在片场每一个几乎每一个都是周星驰本人，因为他每一个都是下去演给他，对对对对对对对 对, 对，一样的逻辑跟概念。对，那些人离开之后，你们都感情都还好吗？有些当然是没有什么联络的啊，就撕破脸。我也其实不会撕破脸，就是时间到了，我觉得就各自做各自。但是如果需要帮忙，还是会见面，然后也会愿意给彼此帮助。对，我觉得这样才会是比较好的关系。他们也都还有好的发展吗？现在？有没有好的发展，我就不知道了。对不对？因为我觉得这一行真的是太难做了。怎么说？我本来没有要问这些点。
因为我觉得自媒体最后会扁平化嘛，所以网红也会变成跟一般人一样，所以大家现在的概念会觉得要当网红，我都觉得是错的。我一直觉得网红在2024是会消失的一个职业。哎呦，说得好哎。对啊，重点是看你要赚多少钱。自媒体的本质是工具，所以这就是我说我一开始太浪漫的原因。嗯嗯。所以如果我看到这支影片，你想要当网红的，我可能要泼你冷水了。我觉得这句话真的体现出他对这个行业跟这整个生态的观察的深度。因为大部分人进一个事业五年就是一个循环，然后就会倒，就会爆开。啊，我能做10年。是因为我看得更透彻，然后可以放下自己的身段去做短影音。很多 YouTuber 是没有办法放下身段去切短影音，你一直在转这一块。那他们很多是自己有心魔，其实就很像是我可以理解我爸为什么那时候40-50岁中年失业，然后以前领高管的薪水，后来没有办法去其他公司，可能领个4-5万，因为他觉得自己爱面子，然后回到家，老婆跟小孩会怎么样看他？你爸是经历过以前有经历过这一段，然后甚至去过大陆派遣做工作，做很低层的工作。哇！然后那时候可以感觉到他心里有一个很沉重的压力，我觉得那都是没有办法让自己归零。所以像是雷拉出事、抽大麻那些事情，其实都是好的，一定要看是好的，因为你到那个时刻，然后业配消失，你才会发现自己其实有不同可能。我举一个例子，像我跟 Toys 也算认识， yeah. 他没有遇到那件事情，他不知道自己在商业上的可能性有这么强大。你看他跟19茶屋合作等等的，那他那哪怕他就算之后真的要进去，那他的这些被动收入都让他出来还是赚得到钱。哇，你虽然说好。那个什么，你的名字后面挂号小苦灵，可是我觉得你已经可以成为苦灵哥那种等级的，是吗？在这个领域里面，因为我觉得你讲得很透彻。为什么你知道吗？因为我最近在看那个翠啊，好多人在发，对，好多人在发，然后好多素人在上面的流量都很好啊，都高过一般网红。对啊，那你就会觉得说，所以呢，所以网红怎么样？你 KOL 怎么样？你这些人没有什么所谓的价值存在了。对啊，对，因为你在翠上面，你只要你的文爆了。所以就是说，作家 H 你的时代重新来临。吓我一下，我以为说作家 H 你的时代已经结束了。不是，因为大家又从短影音回到文字了。文字就是你只是把 FB 的你再拉来串串上面，大家又会重新 follow。我都比较震惊一点啊。可以啊，那就加一些问句吊人家回复，其实就可以了。我们现在教人家怎么经营，对对对对，一定要。上一次我看那个是Amazing Talk Show，然后你在上那个节目的时候讲到一半，我有吓到。我在看那节目，我有吓到，真的。我其实看那节目，其实都在看 Sandra， Sandra 很厉害。但因为我没有要看那个谁，但就看到你上节目，我就想到这一集我看一下，结果你竟然讲到哭了。对啊，这原因是什么？你现在拥有的这么多，怎么会在这个时间点，然后忽然被人家访问到一半说你觉得你很自卑呢？ YouTuber 也不是每个都高学历啊，我不懂你为什么会有这种奇怪的概念。哦，因为我的比较级是伯恩或九妹嘛，那我就这两个啊，就很多啊，啾啾鞋啊，阿神啊，很多。我看的是比我厉害的人，你都去看那种知识型的，他们当然是高学历啊。所以你就知道，其实我潜意识觉得自己太笨，然后很恨自己的家庭。可是这样讲，很多人会不爽。但成功的人，很多家庭他们爸妈本来就从商，但因为我爸白手起家，没错，所以他给我的观念，我没有办法在20几岁就领悟，我是要靠自己摸索。所以我很恨这一点，我会觉得小时候应该带着我去了解这些事情，就让你可以在起跑点就赢。对啊，我现在好多朋友是那种20出头就少年档，他们家里本来就都经商，不然就都开早餐店。尤其是我现在合作一堆都是那种19-20岁，有很好的家人背景，然后自己很清楚知道自己要干嘛。我觉得我错过那个探索的好时间。这个话在我们这种50岁的人听起来，所以我就对自己觉得很自卑。所以我以后如果要教育小孩，一定是会很严厉。就如果啦，我会希望他加速超越。但是如果以你现在的实力来讲，你如果跟比如说跟柔柔结婚好了，你如果生下一个小孩，他基本上就已经拥有了你刚刚讲的那种赢在起跑点的那个环境了嘛，对不对？还是要看小孩去哪边念书。哦，我刚说我羡慕那些好学历的人，是因为业界很多创业成功的人都是台青交周边的人，或是 EMBA 的人。你的朋友会决定很多事。对，所以这个圈子太重要了。然后我每天跟孙生或是培根聊天，我会觉得我的脑细胞一直在耗损。就是我很享受，在我跟厉害老板聊天的时候，我觉得自己像垃圾的时候，我觉得超级开心。我看到自己跟他差多远，我好爽。可我跟公司的人聊天没有这种感觉，所以有时候都很想直接翻桌，然后说不干了。我那天去你们公司跟培根聊了大概3分钟，应该是非常没有，我不知道建设性，我不知道要讲什么啊。所以这就是
我说经营团体以前觉得很浪漫，成长期很好，嗯、但你在停滞期的时候会觉得自己在泥沼中。大概是这种感受，所以会让我觉得很烦。但你现在自卑感还有吗？我可能要从你要做到什么程度，你才会？我要从其他地方找到成就感，我就可以解决这个自卑感。比如说，欢迎啊，对啊，像我现在开课程跟做短影音代操，你好会接哦，这一句接得很棒。对对对，像是我前天去可能200人或500人的场演讲。我就会觉得，欸，台下都很多是身价破亿的，但是他们听完很有收获，我会觉得自己对他们跟对社会有帮助。我会觉得那个是我现在更喜欢跟更享受的事情，有点是心境转换。很棒哎，我觉得听你这样讲话，根本不像媒体形容的酷炫。今天讲的都很正面呢、啊。我最后问你一个问题就好。好，柔柔今年才21岁。对啊，那你会想要结婚吗？我随时都可以啊，看他什么时候想结婚。他会他。他我不知道要问他。摇头，对，为什么摇头？所以你没有讨论过这事、啊？我只有说我随时可以，啊，剩下就看他觉得什么时候可以这样。可能是缺了求婚吧。没有，他又摇头。是缺手机密码，对不对？应该是吧。你没有给他手机密码？哦，没有没有，我们没有。最后挖出这个秘密蛮大的，这还好，这个很严重哎。不会，如果真的结婚后是，当然不能有秘密、啊。该删的都删完之后，对不对？也不是，就是不能有秘密嘛。结婚后的话，好，那今天非常谢谢酷炫来到我们现场，那就到这边告一段落。然后，如果你们喜欢我们的节目，欢迎订阅、分享，然后打开小铃铛。谢谢，下次见，下次见，拜拜拜。